农委会要修动保法规定，野饲仔袂当互鱼仔袂当甲宠物的鸟鼠啊，抑个兔仔当作是耍游戏的礼物摕来送互人家。不过，连互鱼仔也拢要管，引起民众批评。这个批评声音伤过大，农委会政策随便盘，也表示讲会先禁止野饲仔耍游戏换宠物鸟鼠、兔仔即寡食灵类动物。若互鱼仔这是水族类的，无伫咧管制范围内。不过，动保团体也呼吁政府着爱定出这互鱼仔的宽限期，未来也着爱全面禁止。去夜市啊，互鱼仔是真侪人囡仔时代记忆。不过，互鱼仔除了趣味，好着炸断去了后，水族馆的业者看到的是后续饲鱼的问题。家里只有一个消练盆，它只有装水，鱼都很大只，水只有一点点，也没有任何的过滤设备，鱼很容易缺氧。农委会顶一日已告修正动物保护法草案，禁止夜市仔的贩仔摕动物做礼物，连互鱼仔嘛包括在内，这是引起夜市仔贩仔的反弹。农委会初一政策是随便盘，敢若先禁止夜市仔摕宠物鸟鼠、兔仔这类食灵动物来做礼物。以农委会原来的条文的设计就是针对较高等的迄个脊椎动物，其他的动物的部分，是咱的物种的部分就要看咱社会有迄个重视无。政府本来拄着抗议，政策就改变，动保团体是感觉真失望，嘛批评夜市仔的贩仔把动物当作礼物，这个行为是把动物当作商品，毋是当作生命伫看待。这对囡仔来讲，等于是扭曲生命教育。咱安尼人用迄个网安尼去来捞的过程当中鱼仔咧走来走去，闪来闪去，咱感觉做好耍，但是对迄只鱼仔来讲，它就是备受压力备受那个威胁无形当中也会让我们的小孩子错以为这样戏弄动物是好的行为嘛。动保团体呼吁，就算政府敢若先禁止食灵动物，不过嘛希望会当替水族类的动物定出相关的法令，辅导夜市仔的贩仔转型，唔通互生命变作是娱乐的竞商品。记者林小凯台北采访报道。